置，然后点击 WiFi 连接，然后我们这里选择是 WiFi， 然后这里可以搜索 WiFi。首先我们要打开自己手机的热点，然后这里可以直接搜索，也可以直接输入我们的手机打开的热点。然后是跟我们的热点是一致的，然后就点击连接。情况就是连接成功，手机上面有显示。我们返回到主界面，然后这里有个手机，这里还有我们的 IP 信息的话，就证明是连接成功了。然后我们打开一个数据，选择刷新一下，然后用微信扫一扫，就能扫出我们的一个结果，一个报告结果。然后我们选择一个 PC 端进入手机端的一样，我们点击基本设置，点击 WiFi 接入，但是这次我们选择的是热点，这个热点就是这一台仪器设置了热点，然后用电脑连接这台仪器的热点。我们这里看到，然后从电脑这里连接，连接成功以后，我们可以点击这个 WiFi 属性，然后来到这里，看一下这里的 IP 地址是否跟我们仪器上面的 WiFi 地址是一致的。连接成功以后，我们选择打开电脑上面的软件，要输密码，要点击连接，连接成功以后下载同步数据，正在同步。以后我们可以点击一下确认，然后这里看一下，这里是一个用户管理，然后这边就是用户的列表，我们可以随机点一个，要按这个就可以进行一个新的测试，要这个是测试，点击开始，然后仪器这边就开始测试了。这边的话就可以看一下，我们可以随意选择一个 ID， 然后右边就是它一个报告，我们双击点进去就能看到它完整的一个检测报告，然后这边还有一些选择可以打印出来或者发到邮箱都可以，然后这个就是整一个电脑操作的流程。